平安。感谢主，咱搁一届来到圣殿来敬拜咱的上帝。上帝互咱诚做伊的囝儿，诚做基督徒，是咱上大的福气。当咱伫顺境中间，伫逆境中间，咱拢会当甲咱的主来求讨。这是我邀请兄弟姊妹安静家己的心，咱的心就亲像鹿一样，若鱼无溪水，咱来羡慕咱的主，羡慕咱的上帝，羡慕伊的同在。当咱看见草坡有水泉，迄个所在是河顶的安静，迄个所在是河顶，互咱会当安息的所在。感谢主，赏赐这个快乐，赏赐这个福气互咱，互咱会当有五望看见这样水的所在。这个所在就是主所赏赐予咱每一个基督徒，咱要亲像鹿一样，来羡慕溪水，安尼来羡慕咱的主一样。咱来唱一首诗。我的心切切依慕你，亲像鹿羡慕溪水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，我羡慕来敬拜你，我的心切切依慕。我的心切切依慕你，亲像鹿羡慕溪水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，我羡慕来敬拜你。你是我的归来敬拜，我心灵都在仰慕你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，我羡慕来敬拜你。马太福音第6章31节安尼讲，所以你唔通要求讲要食啥物，要啉啥物，要穿啥物，这拢是外邦人所求的。恁所需要一切，恁的天父拢知影。恁着先求伊的国，甲伊的义。这物拢要加添互恁。咱常常咧讲伊的国，伊的义，伊的国要甲咱讲的就是，上帝伫咱的生活中间，真做咱的主人。上帝所无欢喜的代志，咱就无去做；上帝所欢喜的代志，咱就尽力去做。伊的义就是爱咱伫生活中间
显现出上帝的美好，甲上帝的善良。互人看见咱，就好亲像看见上帝的疼，甲公义一样。所以这次我要邀请咱兄弟姊妹，咱求上帝帮助咱，咱大家祈祷，为着咱家己会当追求上帝的国，甲上帝的义来祈祷。咱大家开声做伙来祈祷。主听阮的主，阮感谢阿罗你，主愿你的国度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伫地，亲像伫天里一样。主感谢主耶稣基督的救赎，互阮通过主耶稣的保护，通甲上帝来和好。求主赐予阮各我新的活命，平安阮团拢伊的心。主啊，我要谦卑来到你的面前，恳求你锻炼每一个你的百姓，互阮通知。阮真做基督徒，只有公义、平安、喜乐伫阮的心中。当阮追求你的国甲你的义，阮就安然自在，无惊吓，无论的。愿阮通过圣神的引带，互阮真做有基督香味的基督徒，有好的见证来传福音。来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。诗篇139篇23节安尼讲：主啊，求你监察我，在我的心思试验我，在我的意念，看伫我内面有啥物歹德行啊无，因带我行永活的道路。咱的主是监察人心的主。伊知咱的心思，伊也知咱的意念。咱伫伊面前100%完全无惹欠，所以咱伫主的面前，咱恳求主帮助咱，互咱通过圣神的引带。咱会当反省家己的心，互咱会当行伫主的旨意顶面。咱做伙来为着家己来祈祷，反省家己所行所做咱的心思意念，摆列伫主的面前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我的天父，我感谢你赏赐主耶稣基督的救恩予阮，佮找见圣心保惠师帮助阮每一日。会当来到你面前来反省家己，求主照光我一切你所无欢喜的话语甲行为、心思意念，互阮明白为什么你无欢喜，帮助阮会当真实来改变，遵行你的旨意来听你，主愿一生来顺服你，搁较认捌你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祈祷，阿门。你是我的归来敬拜，我心灵都要降服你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。来敬拜你，你是我的归来敬拜，我心灵都要降服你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。出埃及记15章第1节安尼讲：我要用耶和华唱歌，因为伊大大太阳，将马甲骑马的迄伫海中。耶和华是我的快乐，是我的歌诗，是我的拯救，
是我的上帝，我要学了伊；是我老爸的上帝，我要尊重伊。当摩西带以色列百姓过红海的时阵，上帝惊伊的大神者，将红海分开。当以色列百姓拢过去了后，伊就互红海搁砍乱，所以伊大太阳将马甲骑马拢ฮ็伫海中。耶和华伫摩西时代拯救以色列百姓，就像耶和华也伫这个时代要拯救你。咱就要大将咱家己的困难摆在主的面前，伊就要行大的神者伫咱的生命中间，帮助咱赢过太阳这个事实的关系。我要邀请兄弟姊妹，咱为着家己来祈祷，咱尊重咱的上帝，咱感谢学了咱的主，咱开声来学了咱的主，伫咱的心上所做的奇妙的事。哈利路亚，主啊，感谢你，哈利路亚，至圣至高，堪你受尊重，行奇妙事，万军的耶和华，我要敬拜你。主啊，我要伫我的灵内面得胜的眼光，不是注意环境的大海，甲后面对峙的对敌，是要注目伫你超越环境，你要用奇妙的方式带领我来得到胜利。主啊，要宣告伫患难、伫破败、伫忧伤、各种的困难中间，我要亲目看到你。我上帝要带领我征战，好的征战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祈祷，阿门。领导后书第5章安尼讲，若有人伫基督内面，伊就是新创造的人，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拢变做新的。咱主真明白甲咱讲，若有人伫基督内面，伊就是新创造的人。咱当坐伫圣殿中间来敬拜咱的主，咱拢是基督徒，咱拢是伫基督内面，也就是咱拢是新创造的人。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拢变做新的。无论你这个时阵心境是旧是新，总是你爱了解，咱的主真明白应允甲咱讲，若有人伫基督内面，伊就是新创造的人。咱做伙来祈祷，感谢主，感谢主伫咱有限的生命中间，会当来认捌伊，互咱真正会当生命结连伫伊。咱为着这来感谢咱的主，主特别我学了你，因为伫基督内面，你予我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我要学了你，因为你甲一个全新的活命赐予我，求你继续帮助我成长，予我袂记你背后的代志，努力头前的事，通明白你的真理。主啊，我要学了你，你的意念是要使阮平安的意念。不是要降灾祸的意念，你爱阮无看路，凡事照着祈祷、恳求甲感谢。主，你要保守阮的心怀意念，恳求你使阮稳定，予阮建立祈祷的这段，也予阮会通谦卑，凡事找求你的面，导致通经历你所想事无限的平安。咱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所爱我幸福。
咱起立来敬这首诗。我的心切切意，无你亲像路引无溪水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，我幸福来敬拜你。我的心切切无你。我的心切切意，无你亲像路引无溪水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，我幸福来敬拜你。我心所爱，我幸福来敬拜你。宣告你是我的快乐天牌，你是我的快乐天牌，我心灵都要降服你，只有你是我心所爱，我幸福来敬拜你。这时阵，我要邀请弟姊妹，咱大家拢大声开嘴，为着咱富强教会来祈祷，为着富强教会伫这个社区、伫这个城市，会通真做光、真做盐，带领最最也未认捌上帝的百姓来到伊的面前，咱大家开声为着咱教会来祈祷。主啊，阿爸父上帝，阮恳求你，互我富强教会成做一个有异象、有使命、佮有基督丰盛生命的教会。主啊，求你兴起正囝儿、查某囝起来敬信基督，佮你建立真实亲密的关系。主啊，也建立坚固你所竞选的代祷者，忠心持守，踮伫徛在伫教会破徛的所在，为着你的国度切切来恳求，求你加天下牧师、谢牧师、詹传道，拢通带着圣神的快乐来服侍，带领正兄弟姊妹用心神诚实来敬拜、祈祷，佮尊主最大，来推动各项福音圣工。求你洁净你的教会，互你的囝儿、查某囝拢真做圣洁。如去撒旦伫教会中间所带来一切你所无欢喜的代志，互富强教会真做祈祷、敬拜而乐、圣神关联显明的教会。伫这个世代，伫这个土地，做光做盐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祈祷，阿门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你若的心要充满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主的福气那水泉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平安的心要充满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一切就做要拍断。我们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他对心门来领受。我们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伊的唱歌乐主宣扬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你若的心要充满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主的福气那水泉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平安的心要充满。你若我可耶和华，一切
就做的盼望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他对心梦来了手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记得就光和乐这鲜亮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他对心梦来了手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记得就光和乐这鲜亮，因那我和耶和华，因我的心被充满，因那我和耶和华，主的风气那最酸，因那我和耶和华，因那的心被充满，因那我和耶和华，一切就做的盼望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他对心梦来了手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你的就光和乐这鲜亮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他对心梦来了手，我的欢喜来到主面前，你的就光和乐这鲜亮，你的就光和乐这鲜亮，你的就光和乐这鲜亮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我的美放中美俄勒里，我的花名中美感谢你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我的泪放中美俄勒里，我的花名中美感谢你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你的主爱满归主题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信心高满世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
你的心是到万世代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你的主爱看过主天，你的主爱看过主天。咱唱圣诗第18首。我心我的兄弟，主人愿我的背，你的帮你撒个印象，得了一大子苗，求把残横追抓，用穷关海关霜，引领一段关联严格，仁爱公义交争。我心我的兄弟，世间情人的背，空中背照吟诗出声，学了一大子苗，溪水草坡青翠，汤回归一浇水，日光照来，凉风吹来，空气大人爱。我心我的兄弟，你的本对一家，虽然歹代暂时冲行，公义稳当得胜，先高临高对酒，那尊天天自由，你的高位下做一个应更为的兄弟。大观灵慈悲的主上帝，阮大家组织伫遮，要同心合乐，因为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，你是救赎阮人类生命、阮大灵的救主。主啊，伫这个世界圣餐主日，阮正兄弟姊妹组织伫遮，要迎去做伙来领受主的圣餐，通过圣餐来见证你的救恩，见证伫主内无分彼此，大家三合一、三听，见证地上亲像伫天里这款上帝国。感谢你，予阮这个福分真侪你的囝儿，也予阮用谦卑的心伫你面前，阮来领受这款对天顶来的恩典甲祝福。特别求你，予阮用诗歌、用祈祷、用你的话来荣耀你，愿阮照你的教示来行出耶稣基督的款式。愿今日敬拜一切归荣耀伫主，愿正向的姊妹大家拢得到造就甲祝福。我们学习主教示阮的祈祷文，来同心祈祷讲：愿伫天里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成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子今仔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，其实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，无你带阮入去，就叫阮脱离迄个歹的。伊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免，请坐。